迎各位前来观看 GNC 48 Team N3 塑料姐妹瓜特别公演。在观看演出的同时，请注意以下事项：一，请各位观众听从工作人员指示，凭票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物品进入场内。三，严禁携带未经主办方授权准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其他用于宣传物品入场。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他人观看演出的物品入场。五，严禁携带任何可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入场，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指定寄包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场内投掷任何物品，场内严禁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观众之间相互谩骂、攻击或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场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保安及工作人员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请有违规行为的观众立即离场。十，请大家妥善保管好自己随身携带的贵重物品，如手机、钱包等。以上，演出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大家耐心等待。欢迎各位前来观看 GNC 48 Team N3 塑料姊妹瓜特别公演。在观看演出的同时，请注意以下事项：一，请各位观众听从工作人员指示，凭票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物品进入场内。三，严禁携带未经主办方授权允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其他用于宣传物品入场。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他人观看演出的物品入场。五，严禁携带任何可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入场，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指定寄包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场内投掷任何物品，场内严禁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观众之间相互谩骂、攻击或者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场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保安及工作人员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请有违规行为的观众立即离场。十，请大家妥善保管好自己随身携带的贵重物品，如手机、钱包等。以上，演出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大家耐心等待。安静一下，我是今天的代课班主任，大家都安静一下。好，欢迎各位同学来到南部城市三年级 N 班公演。在上课之前，班主任我就说两点啊，就两点。第一，请各位同学听从班干部的指示，凭成绩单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物品进入教室。三，严禁携带未经班主任授权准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用于其他宣传物品进班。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其他同学观看演出的物品进班。五，严禁携带任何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进班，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教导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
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班里投掷任何物品。班内严禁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同学之间相互谩骂、攻击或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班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老师及教导主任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有请违规的行为，同学立即退学。十，请大家上学不要携带贵重物品，如生血、相机、握手券等。十一，请大家爱护教室卫生，爱护班级，人人有责。以上，马上就要上课了，请大家乖乖坐好。班干部点名，谁吵就谁记得谁的名字哈。我是三年 N 班的班主任陈文哲。默默等待，那平静了许久却万众向往的舞台。
水叠起中默默等待，那平静了许久却万众向往的舞台，终将会站在上面听见喝彩。 Dreaming Girls， 当你为什么不翻身，必须时刻乖乖，不能适当喝彩会不能谈恋爱。
欣赏了星梦女孩、模范生还有对峙带着开心吗？开心。今天的 MC 话题是，如果 N 岁是一个班级，你会在里面担任什么样的角色，或者在这个班级里面做什么事呢？那就从灯芒会开始吧。大家好，我是 GNZ48 门岁的灯芒会，大家可以叫我小曼或者是惠子。很开心现场的大家以及直播间的你们来观看塑料姐妹瓜特别公演，谢谢大家。耶、yeah! 来，哎，谁呢？灯芒会。谢谢大家。今天的 MC 话题就是，如果我们的 N 岁是一个班的话，我会想当一个什么？什么样的角色？什么样的职务？其实我挺想当文艺委员的，就是没事就是帮忙组织一下班里的。唱歌。对，就是不是是去组织别人唱歌的那种。是吗？那现在就可以来一下，我们来，你可以组织下面唱一首歌，比如《情歌王》。然后把我们后面的时长撑满，对，我们就可以直接唱到晚上了。嗯，对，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GNA48 Team N 岁的熊信瑶，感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塑料姐妹瓜特别公演以及收看直播，谢谢。耶、熊信瑶，谢谢。然后如果 N 岁是一个班的话，我想当什么样的职务？我想当文娱委员，因为我喜欢文娱。啊？哦。哦。鱼呢？鱼呢？好冷哦。不 KY 的讲，不 KY 的讲，我觉得我在班里应该是那种，就看起来成绩还行，还过得去，但是其实每天放学就会去网吧的那种人。因为我确实也是这样的人。好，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大家好，我是 GNZ48 天门水，现在林，大家可以叫我瑟琳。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塑料姐妹瓜的公演，谢谢大家。耶、yeah! ！谢谢，谢谢大家。然后呢，如果我们班是一个我们队是一个班的话，我就想当那种抄作业委员。抄作业第一名，就是坐在那种最后排那种学渣乐园区的那种，然后就是那种，就是比如说你们前面，就是我现在是在最后排，然后就可以看到你们前面的各种状况，然后呢就是，哦，我知道你为什么要这样选择了，就很好，那是神级学混区，对，看前面的人谈恋爱。哦，后面吃泡面，没有，是后面的人才谈恋爱，一般在前面的都是那种普通老百姓。对，后面的都不普通了吗？后面的才是那个，就是、是那个啥，生活丰富。然后就比如说你坐在门口啊，就是那种有那种可以有那帮忙收情书吗？外卖委员，就是帮人收外卖的。然后那你就是说门卫大叔那种角色？就。对啊，坐门口那种，那可能是豪哥。哎，这其实中间的，就是比如说后排中间的那部分人呢，其实也不错，就可以当那种睡觉八卦委员哦，就上跟上面下面通下来的那种。对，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嘘，别闹。我想静静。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四如静，大家可以叫我闹闹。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塑料姐妹瓜公演。耶！闹闹静。谢谢谢谢。我的话，我想当学渣中的学霸，就是我以前在学校其实就差不多这种类型的，就是不怎么学习，但是却每门科目都不会挂科那种。就借作业给你抄的那种。他不叫学渣，我是整天无所事事。我是那种记笔记得很好，作业按时完成，然后做不好的那种。但是能过就行，我觉得。对，就是我大学，对，暴露年龄了。我大学就没有挂过科，我觉得就虽然很遗憾，但是我觉得。不是啊，人不是说大学没挂过科是不完整的大学吗？不完整的青春，是不是？那不谈恋爱也是啊。对啊，大学都没有谈过恋爱，还有那个翻墙，啊、对。那没办法了，你错过了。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
大家好，我是 GNA48 N 岁的洪静文，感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塑料姐妹瓜的公演，谢谢。耶！洪静文，谢谢，谢谢你们。然后说到如果想当什么，因为我就是我除了体育委员，还有文艺委员和还有什么保洁委员。保洁委员是扫地的吗？劳动委员，我什么职位都当过，我当过班长、团支书，还当过。哇！你们不知道吗？我也当过班长，知道。我们在座根本看不出来的，除了你以外，应该都没当过队长。奶盖。哦不，班长。哦，对，我队长也没当过哎。奶盖。来，让你当。来，你当过班花吗？班花。就是那种去班花也这种职位，就是我记得有一次我们班里女生就特地拿着小纸条传来传去选，说选出你觉得最选班花，对，选班花，哇，没有我的名字，哇，我好难过，那不是很正常吗？你抢过纸条写上自己的名字？对啊，自己不应该给自己匿名写个自己名字上去？对，我下次我跟你讲，不是，哦，对，我们不选 N 岁也选个什么？去班花，碎花怎么样？碎花出来，听起来好土哦。好土，我觉得不用选了呀，不用选了，就是刘丽菲啊。不，我选张润。哦。你知道碎花什么吗？那我当班草好了。那我喜欢谁我就让谁当。那我只能搬砖了。对，如果我是班里，我是 N 岁班里的话，我宁愿当班主任。对，班主任凭什么？凭我比你高，那又怎样？他在后门看能通过那个窗户看，你看不到那个窗户。等我班主任还有身高，我一定会把那个我刚刚给你封死，我给你封死。你连讲台都够不到，我跟你讲，怎么可能？对，然后对，谢谢，对，就这样子吧。谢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的公演，谢谢。耶、yeah!。大家好，我是今天 Z48 Team N 岁的张润，谢谢大家观看塑料姐妹花特别公演，谢谢大家。耶！队长，张润，谢谢大家，谢谢。然后，因为刚刚他们不是说想当很多什么当官之类的，但是我本来想说，我想当一个，就是当一个就是美术科代表的。班草就是又是美术科代表又是班草，这样因为在这里面，然后其他前辈就会因为是班草嘛，就会很帅，然后就是很帅的那种，然后其他前辈就肯定都喜欢我。现在也喜欢，你不用都很喜欢你，好，允许你了，你当班草吧。对，哇，刘丽菲，好丑哦，差别待遇哦。刘丽菲，你大概是瞎了一只眼睛。要当吉祥物，百班里那个，还有呢，就没了。谢谢大家。耶！那么也请下一排的小伙伴们来讲介绍自己，然后讲 MC 吧。谢谢大家。耶！记忆只有七秒，而你们七秒的记忆里全部都是陈星宇。Hello， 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NC 的陈星宇，非常感谢大家今天能够在现场或者在各大直播平台前观看我们塑料姐妹花的公演。呱呱呱！耶！队长陈星宇，谢谢。然后那个叫什么，如果我们是个班的话，我就一定要当那种资源管理员，就你想要什么资源我都能够给你。真的吗？比如说哇，其实哪一种哪一种资源，我想知道哪一种啊。哎，其实我们现在队里的也是你管的，就是对啊 N 岁专用的那个网盘，比如说那个网盘管理者。对，网盘。对，可能去洗手间需要一些纸啊，或者是忘记带橡皮擦，这种资源我能够提供一下，这种感觉。哎，如果在班上要选一个职位的话，就是当资源管理员。谢谢大家。
耶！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NC 的陈南希，大家可以叫 Nancy 或者叫我北哥。谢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的塑料姐妹瓜特殊公演，也谢谢在直播前观看我们公演的大家，谢谢。耶！陈南希，谢谢谢谢。嗯，因为以前上学的时候，我是我们班的文艺委员，课代表，身兼数职的课代表，语文课代表，美术课代表，然后还有体育课代表，然后我还当过劳动委员，然后就说你没当过什么吧，没当过队长，然后班上没有队长啊，班上班长，那你当过班草吗？我觉得有女生跟你表白，比起现在我想当那种班里的大姐大那种，就是踹门的那一种，对，然后就是比较凶看起来，嗯，因为觉得还蛮反差的，其实大家看到这个就是平时看起来很面相很凶的我，其实私下是个文艺少女，不是？不，你上学的时候还是紫默默，双马尾，双马尾。Nancy 跟我吹，他说他在学校的时候是软妹。闭嘴！对，一条裤子都没有。闭嘴！冬天都要穿裙子的。对的。然后我是那种文艺的，在学校画海报的那种，就是学校的整面墙的所有的黑板报都是我画的，就是那种。哇。然后现在就是那种。就变成了那种很强硬的那种班级老大那种感觉，很终极一般那个 feel， 所以就很喜欢这种感觉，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Jump Jump 跳出一支五杀鸡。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NC 学生男，那个叫五杀鸡，谢谢大家来观看塑料姐妹瓜公演，还有收看直播前你们，谢谢。耶！谢圣诞。其实班干部，其实我一直都不太想当班干部，因为我觉得这样很自由，所以干什么就干什么。然后其实在我之前的时候是被迫当文艺委员，对，就是因为好像是我们班里已经没有文艺委员可以当，然后才让我当的，然后什么画板报啊都是我负责。就像这次 logo 兔兔也是帮忙了嘛，就是那个塑料姐妹瓜的 logo。对，就是兔兔提这个提的什么来着？想法吧，对，想法，对对对，就这样，谢谢大家，耶！加班加点也要加薪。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NC 的左嘉欣，谢谢大家来看塑料姐妹瓜公演以及屏幕前的你们，耶！黑蓝龙，祝嘉欣，谢谢谢谢，好默契。要说到想当什么班干部，以前有怂恿过我当语文课代表，因为以前作文写得好，然后我就觉得要收作业还是跟兔子一样的关系嘛，就觉得不自由，然后就拒绝了。对对对，然后大概读了两三年书，老师就觉得哎，我左阿星好像什么都没有干过，就让我当劳动委员，他觉得我是那种在班上可以叫得动男生打扫的人，结果从此变成我变成全班最后一个走，每天我自己扫地拖地擦黑板。你为什么叫得动男生打扫卫生？没有，老师以为我叫得动，因为天生丽质，因为他长得就很很好看。没有，他以为我是跟男生打成一片的那种，然后结果不是，他们说嘉欣拜拜，我打篮球去了，然后就全都走了，然后就剩我一个人。然后你是个好人，是好人。然后我就觉得欣姐今天穿得很像流动红旗。我他前一秒我以为啊要夸我了，然后就。是好的呀，是好的意思。那你就这么说的话，刘倩倩就是锦旗。哎，我是那种，他这个是刚上市的，我这是挂了几年的，就是褪色了。就只有一次升过国旗的经历，结果我升反了，然后就学校被警察这个啊，对，就是因为学校后面就是一个派出所嘛，然后就再也跟这种无缘。就是感觉算是读书生涯当中的缺失吧，然后谢谢大家，耶！哈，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NC 的孙欣，你们可以叫我小老虎。感谢大家前来观看我们塑料姐妹瓜的特殊公演，以及收看直播的大家，谢谢，耶！孙欣，谢
谢谢谢大家。然后我的话，我希望可以当个班宠，这样就大家班宠宠啊宠，不好意思听错了，宠班宠，不好意思，无意冒犯，无意冒犯。欣姐是不是那种的那种班宠？好失落，就是像板凳那样的吗？对，就很你想当乖巧，想当个动物。对，你怎么就是大家可以每天把我捧在手心，做个人不好吗？不动啊，要多大？要多大的手才能捧你啊？捧在手心的都是蚂蚱，知道吗？操场抓的那，那是挺丑的，没有啦，可爱。然后，就原来在学校的时候，我觉得我们老师就是，就是你什么干不好，他就让你干什么的那种。就是我当时是出黑板报的，然后呢，出了第一次黑板报，然后年级倒数第一。然后老师说，我就跟老师说，老师我干不了这个。然后老师说，不，我相信你可以的，加油。然后我就出了三年的黑板报，每年都是倒数第一，就是从未改变，可能老师从未改变，真的。看剧看多了，以为你会逆袭至星途璀璨，对，但没想到老师比较想干垮这个班。真的，你知道吗？然后他，我说中途还说，老师，那个就是我真的觉得自己已经出到那种极限了，我觉得我真的不行了。然后老师说，不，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然后真的没有让他失望，又是倒数第一呢。但是欣姐，我一直坚信你是我们全队唱歌最好听的。嗯，是对对，我也这么认为。想当年还是得过奖的呢。对，然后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yeah! ！肚子饿了要吃饭，酒配上。蒸蛋。大家好，我是 GNC48 Team 四月郑丹妮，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耶、yeah! ！蒸蛋妮。谢谢谢谢谢谢。然后我刚刚欣姐说了，说他们在学校的时候是你最你哪一门不好也好，然后或者是哪一个比较差就会让你做，我那边也是，所以我是数学科代表。哎，我之前也有当过一段时间数学科代表，但是我数学就有变好。哎，我没有。没有，主要是因为那个我是负责收作业的嘛，然后有时候我就想完了，我今天因为我宁可不会做，空在那我也不选择抄。然后我就、wow. 然后我就跟着我们小组四个人，其他全部都没有交给老师。我知道我为什么会变好了，就是因为当时就是也是收作业嘛，但是收完以后老师就会就是为了防止有同学会抄，他会抽同学去、嗯、然后就是现场在他面前做那道题，然后我就把所有的答案都背了，你知道吗？那你就每次去就开始背，嗯，然后就变好。就我还有一个职位是大家都不会想到的，就是图书管理员。哦，当然不是因为我不会看书，我是会看书的，是因为这是所有部门里面最轻松的一道活。我们老师也知道我那个时候怪懒的，然后平时就轻轻灰尘我就下班了、下课了，就差不多是这样。谢谢。耶、好，那么有请下一排的小伙伴吧。耶、立正，向左看齐。大家好，我是今天 Z48 Team 4的左金源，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塑料姐妹瓜特别公演，谢谢大家。耶！左金源，谢谢。然后说到在班上担任什么职务啊？其实大家可能没有想到过，我以前在我们学校当过英语课代表。真的就是那种特别厉害，每天都检查他们作业的那种。比如我现在现场即兴来一段 ，Hello everybody, welcome to 中泰国际三楼。好像 Third floor. 我退步了。然后其实我现在最想做的职务就是，我不想当什么官，我只想当那种人缘特别好的，就是随时随地作业没有做，都有人主动把作业给你抄的那种人，然后永远都睡在那个倒数第二排的那个位置，对，主角坐那个位置，然后每次不做作业也有人帮你抄，然后那个什么那些当什么科代表的呀，当班长的学习委员都会袒护你那种，对，就是我最大最想做的职务了，谢谢。耶、大家好，我是 GNZ48 TN3 的唐丽佳，你们可以叫我丽嘎或者是丽佳。嗯，欢迎大家来看塑料姐妹瓜公演。耶、谢谢谢谢大家。想担任什么职务？我在学校
我语数英，那个体育纪律卫生委员，除了班长都没当过。对，就是除了班长，其他我基本上都有上任过。然后，但是我还这么算来的话，我还是最比较喜欢当课代表。为什么？因为课代表嘛，不是收作业吗？然后课代表有时候也会比较难，像我这种课代表应该是少数的，就是一般都是同学不交作业，然后每天早上起来交作业，然后不肯交，然后都要抄作业，都要借我们的作业抄。然后我是那种同学，你快点交作业拿过来给我，然后不会告诉他们我要抄，对，我会先说了，哎呀，看一下答案对不对，嗯，然后就对一下答案，然后再抄一抄，这样子，像这种行为是很不好的。但是课代表嘛，就是有这样的权利，是不是就可以让同学早点收作业，又可以让那些成绩好的人先交作业，然后哦，好像课代表成绩也好，哎。啊，对哦，那为什么我，啊，哎，不是，啊，是吧？是走后门的吧？不是，我走的是前门。没有没有，真的，因为不是啦，就是我读书的时候就不是很喜欢做作业，然后就一般就放学回去的时候，我就第一件事儿就是玩电脑，以前特别爱打游戏。就是读小学的时候特爱打游戏，然后一回到家书包一丢，电脑面前一坐，都要坐到周到差不多十点十一点那样子睡觉，然后第二天早上没写作业，就只能依靠这样自己这样的一个身份去抄作业了。哎呀，真的很，真的非常的那个啥呢，所以大家还是不要学了。对，就是这样子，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Gen Z48 Team N3 的刘丽菲，大家可以叫咪菲。谢谢大家来看塑料姐妹刚奥瓜公演。谢谢塑料姐妹瓜啊，塑料姐妹瓜，姐妹瓜，对。然后想当什么呢？其实刚前面说，我就特别想当一面流动红旗，你知道，就是每个班都会争着想要你的那种感觉。没有哎，你现在就是，哇，流动红旗，穿上，好热哦，哇，红配绿真好看，哇，红配绿赛狗屁吗？嗯。蛮潮的，然后呢，当个还你，就是当个流动红旗呢，就是，而且还重点是可以流动，你知道吗？就流动的话，如果 N C 是个班的话，那 G 队也是个班 ，Z 队是个班，那我就。知道你说了这么多，你就是想代役吗？对呀，啊，我好想代役哦。可是刘丽菲天天都在后台说啊，我好想去 Z 队代役啊。反正就是特别想当个流动红旗，就觉得很好很爽，想去哪儿流动就去哪儿流动，然后每个班都还真的想要我的那种感觉，就让我特别的满足，就是这样，谢谢。耶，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N3 的刘倩倩，谢谢大家今天来看塑料姐妹瓜的公演。耶，谢谢。今天是我们瓜熟蒂落的一天，大家都叫得很大声。然后以前在学校担任了挺多职位的吧，虽然说我是属于那种看起来很坏的学生，就看起来就是在考场里面给别人抄，但是我是会被赶出去的那个，就看起来就比较像抄作业的那个。然后我其实比较想当班主任的。哦，为什么？因为觉得就是管着小孩挺好玩的，但是我需要管那种就是有智商的，就是那种有一点意识的，就是差不多中小学生那种。那你管一下他们，不要在下面交头接耳。他们是中大以上，已经有一点意识了，就可能不太好管。对，我就比较想当那种班主任，但是我觉得其实，但是在 N3 里面，我其实比较想当平民老百姓。对吧？对，真的，就我们这种官当久了，对啊，就特别想回归，就那种平民老百姓的生活，特别的。真的吗？你想体验一下我的生活吗？是。那我们角色互换吧。好呀，好呀，好呀。好，从这场公演之后，我就是 Team N3 的副队长。你就想当个副的？你是想当队长？有点出息吧？那我不敢，我不敢当队长。啊？那我当正的呗。可以，可
反正名义上我们还是，我们工资照拿，你们先当着吧。你们先当着，我们拿工资。到时候我给你们工资，一半吧，五五。三七分成吧，你三我七。好好好。亏三七，那你二八吧。可以，对吧？后辈要有一点苛刻。但是我觉得我来了这个 N 三之后，觉得我智商有点下降，特别是我刚刚低头一看，发现我自己的袜子穿反了。我其实觉得袜子穿反没什么事儿，鞋子还穿错的。你可以看吗？我不是一个系列的鞋子。真的耶！真的耶！我好想知道这是另一双鞋是谁的。别看我呀，我没有，我袜子穿错了。对。然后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九九五飞无语，就会飞。大家好，我是 GNZ48TMNSUI 的吴雨飞，大家可以叫我飞飞小飞，然后但是不可以叫渣渣飞。感谢大家来看塑料姐妹瓜特殊公演，耶！吴雨飞，谢谢。然后呢，我想当什么职位？就是我想当那种，就是美术课代表、体育课代表、音乐不音乐就算了，就是那种闲职，但是也有个一官半职，但是。就是平时都很闲，但是分奖状的时候也有你的一份的这种感觉，就很爽。对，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那么，请大家继续欣赏接下来的节目吧。耶、yeah. ！是讲你脸上刻的情绪都能不专心，微风吹起有遥远的距离，那段寂寞的阶梯倒数下课铃响起，我认真握着铅笔写下关于你的日记，我一直都的相信会标着你的身影，就让思念堆积。
Okay, 戴上面具，谎言正在 delay。过滤之后，你会看见我们真话回归。No excuse me， 都已经过去，黑暗里记不得想起。Everybody 可算分辨的轨迹 ，Everyone wanna feel the energy。表演随性即兴 ，Now 所有舞步过敏 ，Yeah。规则里弱势强势放肆，出场的方式 ，Now。控制你带领，创造你的新势力。现在跟着信号频率 ，Everybody sing the song with me。多少净土的水
在这舞台分离那个我，相信拼命总有个人会懂。台下努力掩饰的那个我，呼吸有时候变得微弱，梦里呼救梦醒救火，冷嘲热讽战不曾停歇，谁会在乎我？黎明前的曙光。
耶、yeah. ！大家欣赏了再见之福。等一下，下一组黑名单，黑名单，黑名单，还有红色预警，红色预警，对，再认，再认，还有双面偶像，大家开心吗？开心。好，那我们今天的 MC 话题是什么？来看一下，好像是抽选。嗯，第一个是什么？好有味，是什么？肯定是。不，我们小偶像的素颜都是不能见人的，想必大家在澡堂如果遇到我们也认不出来。对，我也是。不是，我突然想起来，祝贺恩穗琪姐妹瓜公演，选一个人模仿自己，坚持一分钟。你心目中的 hero 是谁？想问粉丝成员什么问题？一，我可以演那个偷看的粉丝。那我演澡堂。那我演那个洗澡的人。我洗。我演我在外面洗，不是，我是演那个是那个缸。你知道这里面最讲究是什么吗？真听真看真感觉。我演肥皂。我演泡泡。我演毛巾。哇，我演花洒。我太幸福了。我是澡堂吗？你怎么变毛巾了？我是那个澡堂搓背的。原来你是给我搓背的。那你们想当什么呢？兔兔，你想当什么、啊、想当什么？为什么要问我？我想当什么？我想当花洒呀。哦，说到如果要说一的话，我会想起我们之前去团建的时候的事情。我们几个，那我就闭嘴了。太可怕了。没事，剩下的跟我一起当粉丝吧，对吧？我们粉丝也不错，一般都我可以当那个结伴去看、那个、摄像机，不是？啊？我们要当有素质的，用眼睛记录。对，可以开始洗了吗？不是，我也演粉丝好了。你是洗澡对吧？对。好、啊，对，我是洗澡的啊！我现在开始洗澡了。你洗。你刚刚不是脱了吗？第一次看见洗澡穿这么多衣服的人。等一下，我先兼任一下肥皂。不是有个床吗？人家啊，我没有。是人家澡堂都有一张床躺在上，哎没有。练床，快快快！左左，你当什么？你当什么？不要，我这张床比较薄，受不了。那我来，我比较厚、啊、是吧？是不是？那我要点这个大床。你像个温泉蛋。那我坐在床上，那个，然后那个，我是那个搓澡的那个阿姨，要搓澡的。来来来，洗澡呀！就是搓澡的那个下面有一个那个凳子。那我是像床一样的，我是马莎鸡。好、哦，金姐你先坐下嘛，你当床啊。你先是、那个。哦，好可怜。保健椅。还有几个。算了，我觉得我来当床吧，你这衣服不太适合。你的衣服不太适合。我来。你这衣服根本不适合、啊，你有毒吗、啊？来，不行，我要当花洒才要当啊，不是花洒，我来。啊！这个床我舍不得你这张床让我怎么办？要把它，我这样看你好惊悚、啊。我在家里，那你这张床我屁股都不敢坐，不行。要不然就算了，我躺下来没有闹闹高，我假装躺在这里。我假装，我真的躺坐着坐着，对，我坐着搓澡。啊、你躺下吧，就是搓泥吧。搓澡是那个粉丝不可能会这么近、哎。然后像我这种搓澡的阿姨，一般都长得很娇小。趴着，哪有洗前面的？没有，前面搓完搓后面，后面搓完搓侧面，一看就你没有去过澡堂。什么？搓澡是要背过来的，对，搓要搓你前面还是搓你背面来？哎，就要搓前面，搓背啊、嗯！不要太，你冷不冷啊？我觉得他要是这样搓的话，我这个粉丝不好意思认他。真的，来，我们这有哪儿可以认出来的？黑设计群情景是这样子的，几个粉丝看完公演之后好累，想去吃宵夜，对，澡堂冲澡不上市啊，我懂了，却、啊、偶遇一进去，哎，男女混浴，哎，好厉害，然后行，我不能让丽嘎认出我，我们假装不认识他，我是搓澡的，那你为什么在男的那边啊？
没有，这种时候搓澡就应该问一些问题，你知道吗？都比较八卦。哎，小丽啊，谁想跟你一块搓澡？那个小圆没有来，小姑娘，小姑娘是粉丝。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子，就是考验，就是成员，就是如果说我是粉丝，应变能力应该是这个。你们会怎么不承认自己？对对对对对，开始吧，开始。我觉得应该是这个，然后这样子过去嘛，一个个过去，就假装，比如说坐坐坐，从那边开始呗。嗯，我们就不是器材了，对吧？就谁是？嗯，就。一帮成员一个个是，然后我们一帮成员，你一个是成员，然后我们一帮粉丝，看看每个成员的。一帮粉丝。哦，这样。对，一帮粉丝。一帮粉丝。好了，我们讲，我们这个粉丝群有点强大啊！今天看导演，我觉得那个谁好不错，对吧？他对峙的时候要打我，哎，你是对推吗？明明打的是我，我在你后面打的错觉，不要蹭我错觉。他看的是我，他看的是我。我昨天刚给他集资了，我晒了集资还艾特他。我是，我觉得像我这种单推完就不会说什么，很低调。我送他登顶好吧？哇，你不要吹了，我从来没有报过我 ID， 他都知道。哇，可是他昨天钻瓜的时候，他还喂我吃哎。那个谁啊？哎呀，这个小姑娘，你几天没洗澡了？怎么这么多灰啊？哎、唐丽佳原来这么黑，是不是？你朋友下次让多带你来洗洗澡，好吧？他是说骗人的。你自己跟他比一下，你好意思说他？阿姨，阿姨是你手上的泥。那是我身上的，是上一个那个叫左金元的那个身上太脏了，然后他身上的灰。我超白的好吗？哎，不是不是，他水浊不是这样的，哎不是。哎。他是不是我们的小丽、啊、哎，他们跟你认识的不是小丽吧？应该是吧。小丽啊，小丽。哎，他们也跟你一起，平时一块来洗澡，应该会唱歌。对对对。哎，他后面的是谁啊？后面谁？是左金元。哎，后面那个很好看啊。对啊。来来来，坐正面，坐正面。我是保镖，怎么样？那个适合拍水浊。哦。是啊，那下次让我去拍呗。看这个身材。哇哦哇哦哇哦！哎，是不是他？是不是你推室友啊？啊，我推。哎，长不错哎。哎，这不错。那些粉丝唧唧歪歪，几个人怎么鬼鬼祟祟的？他们在背上。没事，他们长得漂亮，就容了他们吧。不，我是有素质的粉丝，我们绝对不会。我绝对不要不要不要！你看那个粉丝怎么那么像真的、啊？我们不认识他们。哎、我偷哎，搓澡不搓澡的话，你们腾下地方，人家下一个人要进来了。啊，那刚刚那个谁躺完的，我也来感受一下温度。欣姐，你走过来，怎么这么骚啊？我觉得 你等一下。哎。偶像和粉丝是要有距离的，对啊，你别这样打扰人家现实生活。嗨，小丽，嗨，你是小丽的室友吧？我是她的保镖。你们是粉丝哦？不是，啊、没有啊，不是啊，我不是粉丝，我是下一任搓澡工。谁老公？那个最近有一个片，就有一部戏要找你谈一谈，就我吗？你在找唐丽谈戏的？你是明星啊，我比较有感觉，搓不着了耶。你缺不缺一个？好猥琐啊。我缺，我现在缺没肥皂了。其实是我们可以帮你拉了。我们偏台很多了，嗯，来吧来吧来吧。没有啦，其实现实生活中粉丝不会这么恐怖的。对，就是啊，吓人。都是假的。不是，虽然我去澡堂洗过澡。我也洗过。没有，现实中粉丝都有私人澡堂。哦，对，就像是你，我猜的，你坐着保姆车过来公演，而粉丝开着兰博基尼，嗨。我觉得其实我们的粉丝特别好认，就是一般来说在街上、啊、躲着我们走都是我们粉丝。对，对我们说嗨，然后没有没有什么，对啊，一般来说不是没有躲着我们。所以你知道吗？我现在就在街上看到就是戴口罩的、戴眼镜的、背书包的，我都觉得是粉丝。对对，他们比我们还严实，而且他们的行为都非常的就统一，然后就是看到就哇，我左金元快跑，哦快跑快跑快跑。真的，他们保持的距离感比我们就是很正常概念。他们比我们有偶像意识。我那次偶像是怎么样？我装作没看到。就对我们没有办法真正的做到面对面，因为永远都见不到面。就是很自然就没有看到 Liga 看到。我说我长得很吓人吗？今天？还有就是那种，我那天干嘛？我有一个经历是去吃寿喜锅，然后那时候就是从洗手间洗完手出来嘛，就蹦蹦跳跳的，还没化妆，素颜没化妆。然后我想商场没有人嘛，就边跳边唱歌，然后唱得非常嗨。我那天跟你一起，我头都没梳。春天的芭蕾，我那时在唱那首歌。然后后面郑丹妮三个粉丝，在那个玻璃窗上，
死亡。你当时大家都有什么？你当时没化妆啊？粉丝的经历也可以讲一下。还有我上次在地铁上面，我跟就是另一个成员，我们两个在聊天，然后也没有干什么，然后反正就是也没有化妆，然后头也很乱糟糟，随便穿衣服就出门，因为排练嘛。然后到某一站的时候，然后突然间就很久了嘛，然后某一站，然后突然那个门打开，然后有一个人跟我说：“北哥再见。”有这样的经历。哎，我觉得我可以，那边要讲吗？没有，你先讲，你先讲。我觉得我可以借着今天这个平台澄清一些事情。这件事情藏在我心里很久很久很久了。就在前年，就是，哇，前年是很久了，这么久，这么久了。前年啊，对，前年跨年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在海心沙，然后那时候在那边等嘛，然后那边的厕所是流动厕所。哦。知道吗？那次我印象特别深刻，然后就去那边等那个厕所，然后就想啊，就两个地方，然后我就进去，开进去发现有异样的物品，然后我就退出来，然后我就站那儿，然后后来就来了一个粉丝，他进去了，然后他就走到我旁边，你要上吗？我说，然后他就走进去，过了一会儿他出来，放心，我不会告诉别人的。这个不是重点，他看我，而且他还经常来看公演，他看我的眼神都很异样。然后，因为我也是被那个厕所给逼退出来的，你知道吗？我站在那儿，然后他出来看着我，然后他就说：“放心，我不会跟别人说的。”然后我在想，你要跟别人说什么？然后我因为那时候我也不好意思跟他说什么，然后我就好。然后后来他还来握我手，你知道吗？他握手的时候，然后他跟我说什么吗？这才是重点。他跟我说：“倩倩啊，不要吃那么多冰的，要保护好肠胃。”我真的特别苦恼，这件事情记在我心里很多年了，真的。因为握手会，我怎么好意思再跟他说？其实那个不是我的。但是现在大家所有人都知道了。但至少不是我的嘛，对吧？不，我觉得现在那个粉丝在看的话，应该就知道不是你了。对，对呀、啊，因为偶像的是草莓味的，是吧？哦，好重口，这是什么灾难？其实我还有一次地铁经历，就是那次干嘛？就我 S N Hello 那一期，然后我就瞄到有个人在看，然后那时候刚好就是急刹嘛，就不是就是快到站的时候急刹，然后我就。有点倒，就不小心撞到那个粉丝，但我也不好意思看他是谁，他就讲一句啊，不要碰我，我就，我很尴尬。我觉得那个粉丝应该很后悔，快撞死我，对我负责，对，撞到我了，错过了。其实我也有一个就类似那样的经历，然后因为大家都说，是每次就是粉丝见到我们都会躲得远远的，然后我每次走在街上，就是逛街的时候，很巧，每次逛街都可以看到粉丝，然后每次都是我就是跟粉丝擦肩而过，都是我看到他先，他永远都没有看到我，然后就是我被吓跑的那种，不知道为什么，就是那种经历，对。对粉丝，不是为什么我粉丝都是嘿子丹妮，因为他们没看到嘛，每次我逛街我把自己包可严实了，然后就是他们走过来的时候就哦。粉丝哎，然后绕一下，就是那样子。嗯，看来每个人都有这样的经历哦，对，非常刺激的一种经历。你们还有什么吗？还有深柱吗？啊，有深柱。深柱啊，今天应该没有深柱。哦，应该没 有吗？对。那我们就有请后面一排小伙伴吧。耶、干嘛？怎么突然转弯？来呀！哇，我们好多人哦！快把门锁起来！哦，他锁。那我们先看一下 MC 话题吧。嗯？哇！嗯？大澡堂洗澡是那种混浴的吗？啊？选一个人模仿自己，坚持一分钟。想问粉丝成员什么问题？坚持一分钟。第五个不是握手会都能问的吗？选哪个？都打开呗。选几呀？一吗？一吗？我们可以演一下，万一尬了，我们就换。
上一组好像洗过了眼影。上一组不是洗过了吗？洗过了。洗过了。对呀、啊，洗得干净吗？哦，他给我们打开了。所以我们选一是吗？还是？不要。还是选什么？姐妹们，姐妹们。啊，我们也洗一洗吗？我们先洗一洗吧。对，这我觉得选哪个？先洗一个吧。先洗。谁先洗？谁先洗？谁先洗？闹，你这么伤心，那你来。好，那我先洗。就一个人洗吗？那谁演粉丝？差不多三个人洗吧，三人洗。啊，我没有去过澡堂。我也没去过。不知道泳池应该该怎么洗呢？这样搓吗？对，相互搓，就搓背。相互搓。对，你帮他搓，他帮你搓。可是不是有那种搓澡的人？搓澡师吗？啊，真的吗？对呀、啊。有澡堂、哎、你们搓不来就换个话题吧。都搓不来。对呀、啊，没人演粉丝。那就选二，比过二是什么？你来。二是什么？二姐最擅长的比瓜大赛。哇，瓜的意思是普通话的瓜还是四川话的瓜？瓜，瓜就是瓜娃子的瓜吧？是网络语言的瓜。网络语言的瓜是哪个意思？就是你。哇，没有、嗯。那我们就比瓜娃子的瓜的大赛吧。啊？那这要瓜娃子就是谁看你看谁傻？啊？你那这少个人。你旁怎么说呢？瓜有各种各样的理解，大家演绎自己心中理解的那个瓜。哦，好难，我觉得好难，场面我尴尬。对，我放弃了。那我们就玩，我觉得还洗澡比较容易。对，我也觉得。通过一个游戏，来一个人我就可以跟他洗。在游戏中又很发现一个人的瓜，对，谁最瓜？哦，那我们玩是什么游戏呢？啊？你说呢？哦，你说。你好多游戏，你不是很多中小学游戏吗？对呀、啊，拿出一两个来吓死他们。你，哎，掰手腕，是不是要拿张桌子？那万一手断了？还是说你想玩？我们有课桌。这样瓜，我觉得手劲要大，所以谁？那我一定是最瓜。最后的冠军就是恩岁瓜王，好不好？好，来吧，我们上课桌。我恩岁第一瓜。然后下面王琦的手机。要拿椅子吗？要用吧，这样我们靠自身的力量。我们要不要两张桌子，然后两边比拼吧？不然感觉时间会有点长。不会，我们就两是喜欢耗时间，就是一个人，是一个人去，就是一个人的力气特别大，然后一直迎着后面。还坐着来，我不要，我全身力量都要使上。来吧，来吧，先吧，自认为最瓜的先。那我们我要保留实力，分个分先两分组，然后再晋级这样子吧。对啊，看看、啊、我最后的有资格挑战。那我觉得让我们队看起来最瘦弱的先来，吴雨霏和张润吧。来吧，好。我想看看两个放话吗？放话吗？不放话，让狠话先放下狠话。放狠话，让我什么？让你，我读不来。瓜王将来，我们花落谁家呢？我会不会倒数？会不会骨折啊？等一下，我们倒数三二一吗？准备好了吗？嗯哼，来三。大家先不要用力，我们先尝试一下。好，我让着你。你别把他手捏碎了。嗯，三二一。啊，你不说你不用力吗？出来丢人死了！下一组，下一对，那就我一对了。两个最矮的，滚呐！两个最高的，那一定是你。来，我要坐这边，我风水好。好，谁？这鱼吧，我喜欢看这种。赢的是那边，我就磕这种。文鱼是真的，哦天！哇，握手了，握上了。哇！我好 KY， 放一下狠话，放一下，放狠话。是我今年第一次握他手，啥狠话？鱼有什么狠话？甜，没有狠话，话都不想说。准备，捏碎对方的手。
那我们就开始吧。你在空气握吗？准备。这两个手都好好看。三、二、一，开始。我还刚想喊前臂加油的，我就听到了现在一声惨叫。你比我还垃圾，我还坚持了一会儿。那下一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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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一组。下一个是谁？有谁？是谁？你们可以一对一对，我最后来。那你们要我是多出来的，你可以跟艾琳。不，我是多出来的。两个最矮的。我是队长，你们去。就你们俩吧。我要坐这边，我风水好。放下狠话。放下狠话。你一看就是花。好狠一句话。想想，闹闹，昨天我在排练室说的，我觉得虽然你是躺下最高，但我可以也可以是趴下最高。那我们 double 高的对决。对，最说的有道理。准备，小心点劲儿。准备，三二一，开始。哎呦！瘦了，你怎么从凳子上滑下来了？要你刚才的狠话是真的吗？你刚才的狠话是认真的吗？幸好说我刚刚说了什么，我在哪？我是谁？没有下一组，下一组，下一组，曼辉和艾琳吧，你们俩谁要坐哪边？啊，我要左手。左手，因为我是左撇子，所以我左手可能稍微好一丢丢吧。左手，你左手，我是右手。你这样子握，那我也是右手啊。那你们手拉着手一起。对呀，我是左手呀。那我来。那你们，好。那我是左，我是右手。室友组的 PK。那我要放点狠话吗？嗯。刘丽飞，输了就别回来。你是我二两银子买来的。我跟你说，你这二两银子你买不着。好弱啊！你知道二两银子现在多值钱吗？直接来吧，伤啊，很贵的。我手没有力气。来，加油！不要输啊，爸爸！不要辜负大家的期待。爸爸，你可是我爸爸。阿香，你可是阿香。哎呦，爸，你输了就别当我爸爸了，当我妈妈。三二一，哇！你们像在签合约。天哪，加油！看谁的忍耐力更强。哇，刘丽飞！爸爸不能输，爸爸，爸爸加油！哎呦，哇，刘丽飞，十，跟我回家。哎呦，九，哎呦，这就是。我感觉艾琳没有在用力，艾琳在玩他。我们倒数十个数，让他们用最后的力气，好吗？好。十九八我的妈呀六五四哇二一哇谢谢签约成功牵手成功合作愉快合作愉快幸好我没有跟艾琳前辈握不然我这只手就废了天哪艾琳真的看不是我觉得艾琳表情很轻松我们要每组最瓜的赢的人来比出最瓜的吗？那干嘛？你来干嘛？你确定？我跟谁？我都可以。我看看谁连我都扳不过，那他就是恩碎力气最小的人。来，熊心瑶，熊心瑶，熊心瑶，你们不要又摔下去了，你不要摸我，你不要摸我，放开我的手。三二一。哇哇这是一场持久战信仰加油信仰加油信仰我知道这是谁最花之争不这是 team 值一姐之争哇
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爽了！我来要当一姐还是有点手段。对。我的手上，天哪！哇，天哪！真的耶，你们快！我是真的用了我这辈子最大的力气了，我有意、啊、为了当一姐，不是呢，天啊！连我都办不过，熊心瑶，你把，你吃这么少有什么？没，来来来，那我们继续我们的瓜之争好吗？你为什么要上来自取其辱？我很想。哎，刚刚有谁赢？下去吧。我觉得艾琳要放在后面，艾琳看起来很牛。我们还要再比吗？再决出瓜王。我要和刘丽菲。哇，刘丽菲是刚赢了吗？刘丽菲刚刚没赢。没有赢啊。他那是谁赢刚刚？我们还没出局。他赢了。还有润闹。润闹你。盖。嗯。还有我们。你们俩我觉得怎么说呢？换个人比说不定就不一样了。对，真的。艾琳试试吧。那我跟艾琳吧。来。因为我现在手还酸着的耶。那我们润。不行，你过去。我你好凶啊，你干嘛？你好凶啊，你干嘛这样对后辈？激凌后辈，坐下。你看这群喜新厌旧的女人，坐。我们俩干嘛、啊？那么凶？我们两个不是一对的吗？看起来就那么柔弱。我们俩不是一对的。我们是一对的耶。你们俩不是一对的。不是一对。全部人都是。你们不是一对的。你们是胜出者。是个人战呀。对啊。对啊，个人战。来，有狠话吗？帮你拿。你们谁是班花？我输了，我把站位让你。哇哇哇！好狠啊！好狠！论，我也要玩这个游戏。我赢了，我还是站我这个站，我没有站位。你有，会有的，会有的。来，我们站位之争。洪金文，洪金文啊，洪金文啊，好狼一女的，舞的有点大，也太绝了，对自己好狠，加油，可以这么玩的吗？我也想玩。准备，谁还没有站位的，跟我来玩一下。我来了，来准备，三二一。等一下，重新，三二一。哎呦。他不想要你的站位，被嫌弃了。走吧。来，等一下，润说我要和菲比。哇！我输不起站位。来，那个，下一组，下一组。慢会吧，他们还没有比过。他左手，绝对左手比较自信。你试一下右手，试一下吧。我右手很。你还跟我试一下左手吧，反正我都很弱。我觉得我两边跟你比，我两边都很弱。别输啊！没有。那个你也要站位。我不敢。那你们有什么狠话？队长，我要。你要队长啊？做梦吧！快！我们快点比完。三二一。哎呦！这是两个脏辫的比拼。哎呦，谁到底谁更胜一筹？好紧张啊！是谁？天哪！一年过去了，十年过去了，蚂蚁竞走十年，蚂蚁竞走。加油，二两银子！加油。我好累啊！二两银子现在可值钱了。我刘丽菲，爸爸左手能拼成这样已经不错了，很努力了。我们倒数十秒吧，又十秒，五秒吧。好，五秒，五四三二一。不来了，真的。哇！你待会还跳得了舞吗？是军跳了，我扣分吧。我们加速，还有谁？我觉得，我觉得奶盖是第一梯队，要不就然后对啊，算了，我打全部吧。哎，走，你俩直接来，我直接巅峰对决。对，艾琳呢？没有，我记得我跟艾琳比过，为什么？
没有啊，艾琳可是我们队的。干嘛？你也不想握我的手？这也是我们今年第一次握手呢。好塑料、哦，来最后一局了。对，你有什么话吗？等一下，你先过去。边儿是，他们俩对决完了，不用比就知道。我不想要你的站位。来，准备，三二一，开始。哦，哎呦！洪俊文厉害哦，洪俊文，你用力了吗？他力气很大、啊。他说了什么事儿？不是，闹闹，你是不是放水？我们试一下这只手。等一下，说不定我也是左撇子呢。来，准备，三二一。来，没关系，来去耻辱一下，我想知道你能用多少秒。他力气比我大多了两倍。左手还是右手？右手，输得有面子一点，我听见了。来，我们黑白之争，这最后一次了，三二一。再来一遍，但洪俊文都没力气了。对呀、啊，对，洪俊文已经挑战了好多人了。换张手，换个手。什么？我一开始一用力，他们就到这，你知道吗？哦，他说他一开始用力，他们就下去了。是你要放在中间，你不能在这个边上，因为边上有。好，来吧。北哥你好认真啊。不，北哥说我不能输。瓜，我竟然争夺输了，我哥的位置站不稳了呀。盖哥，你这样已经是偷用力了，对，你要放正，哦，来准备，三，等一下，先不能用力，不然的话，凯凯，悠着点，别捏碎它，三，二，一，欧金文，陈南希，不要给我们团丢脸。不要给我们团丢脸！我们三少年团虽然只出道一天，但是不能输。来，这里还有一位想自取，最后一把了啊！三二一。好久没有力气了，没力气了。来，来，坐会儿筋骨都爆出来，咱们要准备接下来的节目了。走吧，走吧，谢谢大家。瓜王，瓜王，洪金文，瓜王，可以。那我就是二瓜。二瓜好像又二又瓜。该比深柱了。哎，有人有深柱吗？今天还有深柱吗？没有吧。谁敢买今天？来。对。羡慕刚刚那几位朋友。谢谢。那么我们就请大家欣赏接下来的节目吧。耶。시다가와입맞춰줘
你们一个个上，Thank you.
习惯犯错，而我不知所措，总觉得你还爱我，让人可笑的理由。这感觉像速心跳节奏，肌肤贴近我的手，却夜晚我已经不再害羞，不再怕寂寞。爱情就像毒蜘蛛，瞬间将毒诉诸，但是感情后还留下
界习惯，只不过是负担，匆匆身边掠过，泛起一阵尘埃，不留一丝遗憾，只剩一片空白。想去探索全新道路板块，别选择他人代替的地盘，睁开双眼勇敢观望未来，将一切全部重来。不自量力的想象，不管后果的往前闯，现在我
师，我现在要给大家变一个魔术。获得了一个这么神圣的奖， Gen Z 还在成长， Team N 四也在成长，所以希望大家能够一直陪我们陪伴下去，一直支持我们 Gen Z 还有所有正在努力的成员。
喂，哎，拍照的粉丝们都开玩笑的，一起见证好热，好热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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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怎么这么热呢？对，大热我们公演就结束了，嗯，哇，我们可以吃。我老一口气，我们去吃散伙饭了。嗯，散伙饭，嗯，不是散伙饭，哦，我想要吃火锅。哎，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我刚以为吃火锅，我蹦了起来。散伙饭，没有，跟你没关系了。啊，最后 Genzy Forty Team Three 在这里，谢谢大家。最后也是要感谢大家在去年的四八节为我们天门岁投下了投出了这一个特殊公演的宝贵机会，谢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然后呢，我希望今年不要再有四八节了。然后复议，复议，哦，还有一个是吧？你说我们三个的一个重大的事情就是我们的花筒套，三个到期了，今天快已经到期了，隆重欢呼呀！好，跟我们 say goodbye。其实我一点就是我都不知道，就是一点征兆都没有，啊，没想到直接就没了。对，哦，要换颜色了啊！不是。哎，他说金花筒花颜色是节奏，这个我还觉得我花筒有点秃呢。哦，我头发都秃了，花筒不能再秃了。哦，哎，那你们有那个摘下来的仪式吗？有。就这么丢了？还有仪式？来，你去哪？快捡起来！门快点捡起来！花筒的货不行，热泉还没有算，那都算谁的？粉丝给你投的票，宝贵投的票就不能这样扔了，要保留好。你要把它抠了，像我一样没有？藏起来。嗯，没事，他们就算我们藏起来也没用，他们会做新的。那他最后一次陪到让我给他取个名字，叫亮晶晶。好土哦！我叫水晶晶。你叫什么？金闪闪，金闪闪 ，Kira 啦，金闪闪。啊，最后呢，我们也是要感谢对粉丝们啊 ，staff 啊，还有我们的成员们一起完成了这一套公演，可能还有些许不足，但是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也希望大家能够去解读一下我们这套公演的故事吧，就是这样。没有，并不是这么简单的，没有，你要从头，我们很有内涵的，它是有内涵的。嗯，可能我们表现的不够突出，但是但是他们领悟到最后的啊，他们就反正你们就领会到最后一句话就对了，是吧？那就再来一遍，不是？夏天开始了。他们恐夏天了都，那纷纷穿上了衣服。那我们就结束了吧。那接下来还有记账和投票环节，请大家在座位上，没有投票吗？还是有投票？有投票环节，那就请大家在座位上耐心等待，听从我们周边的这些老师们的指挥，然后凭票没有依次出场，依次成员记账，谢谢大家。耶！预备备呢，大哥先要鞠躬嘛，因为特别感谢大家然后给我们投了这个公演嘛，对吧？好，今天我刮，我可以喊吗？你刮吗？你喊吗？刮王，刮王，喊王，刮王，刮王，喊王，喊说什么？刮王红警，听起来像个卖西瓜的。来吧，我想听一下奶奶的尖叫，听洪静文的分贝，来喊出来很娘，我就捂好耳朵，捂好耳朵，他比我还要尖。掉了，我不，我也不。
拯救，挡住我的寂寞，快彰显你的英勇。世界我最大，内心的小宇宙也隐藏着脆弱，期盼着有天能够别再让自己居无定所，快来快来拯救，挡住我的寂寞，快彰显你的英勇。这世界我最大，内心的小宇宙也隐藏着脆弱，期盼着有天能够别再让自己居无定所，快来快来拯救，挡住我的寂寞，快彰显你的英勇。 You are my hero， 快带我
谁都别注意我，期盼着有天能够别再让自己居无定所，快来快来拯救当初爱的寂寞，快抢先你的英勇。喧哗，这世界我最大，内心的小宇宙也隐藏着脆弱，期盼着有天能够别再让自己居无定所，快来快来拯救当初爱的寂寞，快抢先你的英勇。期盼着有天能够别
出来的寂寞，快抢先你的英勇。